我先用那个，我先特别感谢那个之前就听说这次的活动是在成都，我一直很激动，非常感谢大毛让我回家了。然后呢，我跟大家打个招呼，大家好，成都的美满伯伯们，你们好，我是金燕，我回家了，哇，真的很安逸的很。景言回家了，我们现场的粉丝朋友用你们的欢呼声和掌声欢迎景言回家好吗？好的，谢谢，再一次感谢大家。